我是诺。今天呢，为了上次大家的反应都觉得还不错，今天呢又要来拍一集 ASMR 啦。等等，先不要关掉你的荧幕，先不要按叉叉。今天呢是要用模拟音效来制作成这一集 ASMR， 因为呢之前有一个 YouTuber 说，其实这些 ASMR 的音效呢都是由后置录音录制而来的，所以呢我们今天也要用类似的方法来制作而成，再加上上次刚好有滑到洗头发的 ASMR， 我就觉得超级有趣的那个洗头发的过程，我们今天就来尝试看看吧。那我们就开始喽 ，Go！
准备好后就开始吧。